智慧树星球转啊转，每天都有新的故事发生。哎，小朋友们好啊，我是你们的好朋友道哥，快来快来，和道哥一起来看看今天的故事卡片是什么吧。哇，是一张卡纸，让我们来看看吕爸爸会用卡纸来变一个什么魔术呢？小熊，你怎么啦？小股东，我好像做错了一件事情。啊？是什么事情啊？是这样的，昨天是妈妈的生日，我特意准备了蛋糕，想和她一起吃。可是蛋糕看起来实在是太好吃了，我没忍住尝了一小口。可是过了一会儿，我又忍不住了。我又尝了一小口，妈妈回来的时候，蛋糕被我吃的只剩下一小块了。虽然妈妈没有责怪我，但是我觉得她肯定很难过。哦，原来是这样啊。小熊，你确实做得不太对。哎，我实在是太爱吃蛋糕了。可是小咕咚，我每次明明只吃了一小口呀，蛋糕怎么那么快就被吃没了呢？小熊，你太贪吃了。哎，要是蛋糕能恢复成原来的样子就好了，我一定会忍住，绝对不会偷吃了。咕噜咕噜，可是蛋糕怎么能变回原来的样子呢？欢迎来到我爱变魔术，本栏目由孩子的人工智能学习助手阿尔法蛋独家冠名播出。哎，今天呢，在我们的节目当中来了两位可爱的小朋友，首先让我们一起来认识一下。小嘉宾公正今年6岁，小嘉宾刁一泽今年5岁。欢迎来到魔法世界，啦啦啦啦啦，欢迎你，欢迎你，我们欢迎你。欢迎两位小帅哥，欢迎你们，欢迎。咕噜咕噜，绿泡泡大魔术师啊，
怎么了，小咕咚，这么闷闷不乐的样子？是这样的，小熊呀，把送给他妈妈的蛋糕不小心都给吃了。可是绿泡泡，你有什么办法，把吃了一半的蛋糕又复原呢？哦，我知道了，小熊本来买了一个蛋糕要送给妈妈，但是自己呢没忍住，嘴馋把它给吃了。哎，那你们说吃剩下一半的蛋糕，如果还想得到一个新的再把它复原，你们有什么好的办法吗？再做一个。哎，听起来很简单，再做一个不就完了吗？对呀。公正小朋友呢？再做一个。再做一个。小咕咚，再做一个。再做一个来着，不就变出来一个。哎，小朋友说，要不就变出来一个。能变出来一个吗？哎呀，那就要问我大魔术师了。大家想不想看我变出来一个呀？想。这样吧，在现场呢，我们没有真的蛋糕，但是呢，我打印了一张图，小朋友看，这个是什么呀？蛋糕。蛋糕，对不对啊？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看。这样的一个蛋糕，如果说把它吃掉了一部分的话，我们有什么好的办法让它复原吗？好，我们现在把它对折，对折，就好比是我们的真正的蛋糕，把它切开了两半，然后呢，撕掉一半，就好比是蛋糕吃了多少啊？一半，再对折，好不好？然后呢，打开，再撕掉一半，刚才剩下的一半又吃掉了一半，对不对啊？好，最后再对折一次。啊！哎呀，这蛋糕越吃越少，剩的没多少了啊，快吃没了。好，现在就得到了这样的一个。蛋糕剩这么多已经是所剩无几了，对不对？对呀，小熊也太馋了。好，那现在呢，我请大家来帮助我，这就好比是小熊的那个蛋糕基本上快被它吃完了，还有办法变出一个新的吗？注意，不是去做一个，不是买一个，而是瞬间变出来。我们来看一看啊。好，请小朋友跟我一起说我们那句咒语，乌拉乌拉 Q。 好，在这个上面呢撒了一些魔粉，在魔粉的作用下，这个蛋糕会有什么神奇的变化吗？好，现在我来看一看啊。好。首先，是不是比刚才变大了一些啊？对。然后来再吹一口气。再吹一口气。哇，还原了。是不是很神奇呢？赶快为我鼓鼓掌。太神奇了。那你们想不想学这个还原的魔术呢？想。好的，那就请出我们的好朋友魔香乌拉拉，让他来为我们介绍一下今天所需要的材料。让我们一起说，魔香魔香乌拉拉，我是魔香乌拉拉，我有神奇的魔法，材料都在这里拿，睁大眼睛看好拿。今天我们变魔术所需要的材料是两张相同的彩纸。欢迎回来，本栏目指定产品为澳大利亚原装进口的奥牧牛奶。我想电视机前的小朋友们都想拥有这个能够复原的神奇的力量啊！当然了，这种力量呢，在现实生活当中不是真实存在的，还是存在于我们的魔法世界里，是一个魔术。现在我就来教大家变这个魔术。变这个魔术，我们需要准备呢这样的一张纸，上面呢有蛋糕。但是如果小朋友们觉得只需要一张纸，那你们就错了。有两张啊。对，我们还需要一张。如果是双面都有图案的呢，就更加容易变啊。当然，如果说小朋友拿着两张完全一样的，这个也是可以的。首先把一张画有蛋糕的这个纸藏在下面，用另外一张纸盖住，然后呢对折的时候，其实两张纸都是对折的，然后注意
打开我们从中间撕开的时候，撕的只是前面这一张，明白吗？好，来，先对折。来，我来教你一下。对，就这样就对了。摁一下，孩子，使劲的把中间，对，好。好嘞。好，对折以后打开，然后呢，我们从中间把它撕开啊。表，撕开完成。完成。这个时候呢，让观众看好像是一张，但其实后面还藏着一张啊。好，然后接下来我们要做的是继续对折。我不会撕，我怕撕。继续对折，然后再次打开，一半撕掉。我已经把一半撕掉了。好的，现在我们只要把后边的那张卡纸慢慢的打开就可以了。哎，然后再次打开，哎。最后被撕碎的卡纸藏在了它的后面。好，来，小朋友把完整的那张纸打开，好，给我们展示一下。好的，最后我们的蛋糕又再次的还原了，这就是我们今天要表演的魔术。当然了，撕碎的纸呢千万不要浪费，我们还可以把它做成便签纸或者其他的这个用途。好的，小朋友们都学会了，让我们一起为自己鼓鼓掌吧。太棒了！好的，那不知道我们的好朋友小手琪琪有没有学会这个还原的魔术呢？乌拉拉，我也学会了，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第一步，在变魔术之前，准备两张一模一样的彩纸叠放在一起。第二步，将彩纸对折，然后展开外面的一张彩纸撕掉。第三步，重复这个步骤几次后，把撕成小块的彩纸藏在手里，展开叠在后面的另一张彩纸，我们的魔术就完成了。好的，我们的小手琪琪也已经学会了。那今天呢，在场外还来了一位大魔术师，想不想看一看他的表演？想。那就让我们请出我们的好朋友魔棒小 Q 来。啦啦啦啦啦啦，魔术很神奇。魔术很容易，只要动手又动脑，只要你愿意，神奇的魔术在这里。 Ready。 大魔术师，大家好，我是最喜欢给小朋友们变魔术的大魔术师，这位是我的好朋友。大家好，我叫王永一，今年五岁了。你看，这里有一张纸巾，纸巾不但可以擦汗、擦嘴巴，而且还可以变魔术哦。这里有一张纸，两张纸，三张纸。接下来，我们一起说出魔法咒语。乌拉乌拉 Q， 糖果变出来！哇，好多糖果呀！谢谢大魔术师。不客气。今天的魔术，你们觉得神奇吗？神奇，神奇，太神奇啦！变魔术，变魔术，我爱变魔术。感谢大魔术师带来的精彩表演。今天呢，我们现场的两位小朋友表现得也很棒，他们将获得本栏目送出的奖品。最后，让我们一起说出我们的口号，一起来说：乌拉乌拉 Q， 我爱变魔术。请你像我这样做，我就像你这样做。请你像我这样做，我就像你这样做。哎，小朋友们，快和我一起到我的农场里去看看我的好朋友们吧，走喽。我的农场里有群小奶牛，花纹黑白色，萌萌萌。
早爱大笑，梦梦梦梦梦，他是我的好朋友，梦梦梦梦梦。我的农场里有群小绵羊，身体软绵绵，绵绵绵绵绵，它爱干净爱洗澡，绵绵绵绵绵，它的羊毛像云朵，绵绵绵绵绵。场里有群小马驹，跑起来飞快，踢踢哒哒哒，它爱自由爱奔跑，踢踢哒哒哒，它能带我奔向远方，踢踢哒哒哒。怎么样啊？好呀，那你来模仿，我来猜。呼呼呼，好呀，那我来喽。听好了，咔嚓咔嚓，呜呜。这个太简单了，是火车的声音。滴滴滴滴，小汽车的声音。是警车吗？不对。那是什么车呀？是救护车呀。快看，救护车开过来了，滴嘟滴嘟滴嘟，它的上面还有一个大大的十字标志，还有警示灯和警报器呢。摩尔，这辆救护车怎么来回变道呀？救护车伴随着警示灯的闪烁和警报器的呼啸声，就是在执行救助任务。它可能是正在送一个受伤的小朋友去医院的路上，所以它可以在任何的地方通行，可以是人行道、车道，甚至是反方向的车道上都可以通行，只要救护车能通过。如果实在不能通过，救护人员也就只能暂时在车里给病人治疗了。这里什么都没有，怎么治疗啊？当然不是啦，现在每辆救护车都是一个小型的医院哦。救护车的内部很宽敞，车内还有好多好多的医疗用品，可以帮助病人止血、清洗伤口、预防感染，还备有氧气、便携式呼吸机等等，还有一些其他的设备。小朋友们，如果遇到需要救助的人，我们可以用电话及时拨打120，120急救电话24小时都会有专人接听。当然了，还有很多地区的急救电话，除了120外，还有999的急救电话哦。对了，电视机前的小朋友们，你们知道如何正确拨打120急救电话吗？拨通120后要保持镇静，不要慌张，要把病人的位置告诉医生，还要描述病人的情况。小朋友们，今天我们都学到了什么呢？学会就和我们一起唱吧。
救护车上红十字，滴嘟滴嘟来帮忙。好起路来快如飞，疾病来了不用慌。我是摩尔，还有我是道哥。再见。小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你们的好朋友绿泡泡。咕噜咕噜，我是最最可爱的小咕咚。溜溜溜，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溜溜。好的，玲玲，接下来赶快告诉我们今天是哪位小朋友给我们寄来了视频吧。嗯，好的，玲玲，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大家好，我叫胡克钦，今天我给大家念首古诗。这月梅花香又香，二月兰花盆里装，三月桃花红十里，四月蔷薇靠着墙，五月石榴红似火，六月荷花满池塘，七月栀子头上戴，八月丹桂满枝黄。哇，好棒耶！太棒了！咕噜咕噜，凡是联系我们的小朋友都将有机会获得我们送出的精美礼物呀。当然啦，电视机前的小朋友们千万不要忘了让你们的爸爸妈妈帮助你们一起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来关注智慧树的官方微信和微博，因为在里面啊有很多好玩的内容，还可以和我们的智慧家族一起快乐互动。太棒了，赶快行动起来吧。发条微博和我一起分享吧，艾特我；传段照片和我一起分享吧，艾特我；拍段视频、画张图画寄给我，寄信地址一定要记牢，要记牢哦。北京市10103八信箱，123分箱，智慧树栏目古董收，小古董收。邮政编码是10038，啦啦啦。小朋友们，快点来信吧！快点来信吧！好的，小朋友们，再见。